觉得保持就是可能要有老将、中将跟年轻的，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经验传承。因为不管是在练习当中，多多少少会给年轻的很多的一些学习的机会跟进步的空间。我们也是要把自己当成小个子啊，因为我们就是也是要打团队球啊，然后一些团队的轮转啊，不管是进攻还是防守，都是要以团队为主这样。当然我们这几年都一直跟着 Parker 教练，这第四年了，教练不断的强调防守第一，然后做转换快攻。 Parker 教练执教下我们最大的一个优势，我们希望能够在这个阶段能够把它发挥出来。 Parker 教练就一直给我灌输很多的信心，你只要有可以出手的选择就做出手，队友有更好的碰篮我绝对会分享给友，这是一必然。 We're a smaller team, normally that represents we're quicker, faster, but more importantly is our defenseThat I've encouraged them to believe in themselves, trust themselves, and to trust their teammates and to trust us. Defense 非常大的空档。